是我最爱，让剩下情的爱，把残酷的未来官方的关怀。不经意的怎么总是放肆自己，我不会爱，我不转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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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我们是。属于城堡的伙伴的现场，欢迎你们！首先，我们介绍这首石头。人宝同学们，大家晚安。很高兴来到这边，我发现大家都知道我们刚开完演唱会，对不对？我本来以为这个场地小小的，又是室内。就可能人宝的同学们、朋友们，就不太认识五月天，可能会很冷淡。那好像没有，对不对？谢谢你们给我们像演唱会一样的欢呼跟热情，但是，我还是有一丝小小的嫉妒跟遗憾。因为刚才在抽奖的时候，你们声音好像比五月天还要大声哎！所以待会我们还有很多歌一起大声的唱，然后偶尔手机放下来，我们一起跳，好不好？谢谢。那叫贝斯手马上。人宝，各位朋友，大家晚安，我是五月天的玛莎，很开心今天晚上可以来参加这一个忘年会。然后我常常在那个内湖吃饭的时候，都会经过贵公司的总公司的大门这样子，对，然后看着就觉得每次那个灯都到很晚了，8、9点、10点还一直有灯光亮着，所以知道大家都很辛苦。然后希望新的一年，不管是人保的各位同事，或是每个部门，还有整个公司，然后大家都可以身体健康，然后运势越来越旺，好不好？谢谢大家，为大家介绍吉他手怪兽。人保朋友们，大家晚安！大家好，我是吉他手怪兽。觉得大家好像真的很热情，这个欢呼声真的不输我们前几天演唱会的现场。说是忘年会，我觉得大家好像把理性也都忘记了，对不对？没错，我觉得今天是一个很特别的夜晚，然后希望五月天呢能跟大家一起，今天晚上可以玩得很开心，然后也祝大家今天晚上抽到大奖，然后祝大家今年的运势都可以旺，然后祝大家健康平安，然后身体健康顺心，好吗？谢谢鼓手朋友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刚刚大家在大家董事长、副董事长在摸彩的时候，我们就在旁边，然后听你们，那个声音真是大的有点夸张啊，然后一直说加码。那大家知道，其实今天的在这个场地里然后因为它是有个屋顶，所以今天大家唱歌的声音，其实在这个空间里面会非常的好听。希望我们待会后面还有很多的歌，希望待会每一个人会唱的，然后都可以跟五月天一起大声的唱，把对今年的希望大声唱出来，好吗？谢谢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左大信。再一次的感谢大家，然后今天真的很开心，有这个荣幸在这个场合和大家见面，然后也要跟后面的朋友问声好，后面的朋友你们好吗？好的，那我们接下来呢继续带来大家喜欢的歌曲，如果你会唱的话，请大家一起大声的唱，好不好？
全是整个世界，把我抛弃。至少快乐，相信我自己决定。所以我说，就让它去。我知道沉默之后一定有交集，有什么了不起？有什么了不起？有一天我在想，我到底这是个什么东西？还是我会不会根本就不算回事？渐渐的马不不停，偏偏又想要证明证明别人不明白你，我却每天每天都说要和你，就算是整个世界把我抛弃。只想快乐，相信我自己决定，所以我说，就让它去。我知道角落之后一定有假期，我不能忘记，无论是我的明天要去哪里，我只想快乐，相信我自己决定，所以我说。就让它去，我知道角落之后一定有假期，有什么了不起？有什么了不起？我世界不一样，那真让我不一样。坚持对我来说就是一个课纲。我如果对自己有限，如果对自己说谎，即使别人原谅，我也不能原谅。所以你的愿望一定最疯狂。我就是我自己的想在我的地方。我最后的坚强，我最传说绝对不放下，你战死不死。
有一天要向各位主人宝的伙伴、主人宝的宝贝说一声新年快乐，今年辛苦了。过去的2022年里面，其实全世界呢都还是非常的辛苦过了这一年，但是呢，我知道人宝在所有的朋友的努力下，其实过了一个丰收的一年。怎么说呢？不然今天五月天怎么会在你的面前呢？五月天知道，就是很多的朋友可能想要试一次和五月天一起跨年的机会，不如我们今天再跨一次年，你们说好不好？那等一下呢，我邀请所有的朋友呢，可以打开你的手机灯，把你的手举高，把你脚垫高。大家有没有看到这个屋顶啊？大家声音要冲破这个屋顶，因为我们要让全世界的朋友知道，五月天今天和人宝的你们一起跨年喽！希望在过去的2022年，所有的不快乐、所有的悲伤都可以遗忘在过去，而今年2023年呢，今天才过到第10几天，还有360几天。很多的幸运等着大家一起去感受。现在我们来请大家准备来这个跨年的时候了，都准备好了吗？好。那么现场的男性朋友们准备好吗？我们现场的女生们准备好了吗？还有后面的朋友都准备好了吗？现在把你的手举高，把你的脚垫高。现在我们在现场，所有的人都是五月天，
但是我们还是要来一个全力的 encore。谢谢佩珍，谢谢肖哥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问一个问题，那个现场有没有真的是那个人保的伙伴？有吗？问，那个这一区的，我问你，人保是做硬体还是做软体？都做，对不对？那为什么那个要你们嗨起来的时候都硬不起来？为什么？那为什么要你们唱抒情歌的时候都抒情不起来，也软不下去？各位朋友，前面的朋友，这边是右边的朋友，左边的朋友，右边的朋友，现在我们听你们声音好不好？我相信呢，其实今年呢，像刚才那样抽奖，应该是蛮少公司可以像刚才董事长、像各位长官这么大方的，说是一把抓，我看他快要把那个球里面的钱都倒出来了。各位同学，今天要炫耀的事情很多，今天可以贴在你的 IG、脸书上面炫耀的事情很多，但绝对呢是包括下面这一件。可是呢，我们用声音直接让他们听到，好吗？有看到这个屋顶吗？拿声音穿过这个屋顶，好吗？好，我们一起把手举高 L。
气突然安静，最怕朋友突然忘了情，最怕回忆突然翻滚绞痛着不平静，最怕突然听到你的消息。想念如果会有声音，不愿那是悲伤的哭泣。事到如今，终于让自己属于我自己，只剩眼泪还骗不过勇气。最怕朋友突然的关心，最怕回忆突然慢慢绞痛着不平静，最怕突然听到你的消息，最怕是伤已经坚信自己我没有理解要突然。
今天是五月天在正式的除夕过年之前的最后一个通告，很开心能够在你面前演出，非常荣幸。怪兽、玛莎、石头、冠佑，还有我在这里，真的非常开心，谢谢你们！在空气中弥漫着今天晚上菜肴的味道，我们肚子有点饿了。等一下有没有哪一桌可以收容我们啊？有吗？骗我，你们都吃完了哦。但是呢，如果能够坐下来和你们一起喝一碗甜汤，那也是五月天最大的幸福、最大的荣幸。谢谢你们！在今天晚上呢，不管你有没有抽到很大的奖或者很小的奖，但是呢，五月天都希望在最后能够对你讲：新年快乐，新年快乐，新年快乐！谢谢你们。也许呢，在不久的未来。在高雄或者在明年，我们还会再看到大家哦。然后最后呢，就是要提醒大家，如果今天有稍微喝一点酒的话呢，记得可以坐计程车坐Uber回家，好不好？要小心自己的安全。然后呢，因为呢，这样才能健健康康的陪伴你们身边的家人朋友，而且呢，才能够健健康康的明年再和五月天一起过年。谢谢你们。那么现在，让五月天也带我们最想要的今年人保的忘年会的礼物，让我们带回家好吗？然后我在今天晚上睡前想到你们都会笑，各位亲爱的人保的伙伴，各位亲爱的宝贝们，让我听到你们的声音，啦啦啦啦，嘿，啦啦啦啦，上一天，啦啦啦啦，嘿。怪兽、玛莎、石头、冠佑，人保的朋友，再一次谢谢五月天，辛苦了，辛苦了，新年快乐，谢谢，太感动了。